这东西不错，拿来吧你。商城新出的不死鸟神羽太牛逼了，我感觉我又可以了。我靠，生活处处有大佬。这个翅膀帅炸了，不行我把对象卖了换翅膀吧。小钱啦，洒水而已啦。人生何处不相逢啊，这东西不错，拿来吧你。老六，你说你拿着我送你的体验卡，何必呢？你才是体验卡，你全家都是体验卡。今天我不砍死你，看清楚了，这是货真价实的。妈了个逼，我的翅膀呢？还说你的不是体验卡，你看我的，它出来了，它又回去了，哎，它又出来了。师傅，你好骚啊！我看了，买翅膀确实会送一个体验卡。纯大冤种，这下子被真正的大佬拆穿了。你看嘛，直接亮瞎我的24K 钛合金狗眼，这操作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这个就叫身法。来追我啊！提升至中级，使用时速度提升200%。如果对方攻击无法击中，造成3万至5万伤害。真是妙妙种子吃了洋洋妙脆角，进化成妙妙娃去了米奇妙妙屋，妙到家了。那我走。别走了，你还是死吧。说的也对，都这样了，我还有什么脸面活下去呢？竟然爆出了9颗高级经验果，竟然有这种好事！如果每次都有这种运气就好了。新地图打开，升级还是得去找灵通大哥。林冲，你还敢回来？我为什么不敢回来？完全不顾玩家想法，贸然更改安全区，我觉得你至少得给我们一个交代。那我给你个大壁兜，你要不要？你不要欺人太甚！你不说话，我真没看出你是人。你是不是以为你已经霸榜全服了？我告诉你，真正的高手只是不屑于和你动手。确实，好久都没看过排行榜了。再看看小队综合战力排行榜。看见了吗？他们如果打击你，你觉得你能扛多久？确实牛逼，但是这和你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我看你就是个纯大冤种。行，我不和你争，反正今天是大家要找你麻烦，为什么要改变安全区？在这围着干什么？虽然改变安全区确实草率，但是把安全区放在这儿，山清水秀，距离刷怪点也更近，对大家来说不更好吗？顶级氪金玩家来了，这个大佬竟然出面了。其实好像也没错，来这里确实方便了不少。鱼神，这事你别管，这小子就是欠收拾。滚！当初在遗址，他也算是救我一命，我能忘恩负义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这件事我支持林冲搬到这里，完全合理。既然鱼神发话，那就算了。林冲兄弟，没事的话，那我也就走了。王兄等等，我还有个事想和你说。有事尽管提，我能办到的一定帮你。